大家好，我是张哲瀚。然后你玩的那个就是你衣服脱完了那一张，你要走出这边之后，导演才会让你对这样讲。啊，你要千万注意，不要走后退。对，我说如果唱半首就脱的话，是需要舞者把它拿下去，那就少两个舞者再上来。后面你想要移动的时候，后面就说好了，你可以。每一次在别人访问我的时候，都会问我梦想是什么。我都会回答他们，梦想是开一场演唱会。我也常会问自己，究竟要有多少首歌才能够撑得起一整场演唱会？现在就够了。你在我之间发烧，环绕，你在跟我玩闹，桀骜，你不在乎我要多少，不是你的味道，刚好。你在我脑海围绕，奔跑，让我的心燃烧。你让我的心跳停掉，感觉有点微妙不好。大家都是从天南地北赶到曼谷来和我见面，很感谢大家。相信这一次曼谷的演唱会是一个起点，而不是一个终点。碰撞才能在幽暗尘埃卷起波澜，旋转直到天亮。往若日跌宕，欢笑成风声当作鼓掌。我们不是回头望着记得那片星空，大雨激荡最轻狂的模样。不知道天真会不会迷茫，不去想真相会不会埋葬。一路上披荆斩棘的目光，我要守护我的倔强。未来我们一起去更多的地方。人海中听见指引，船长说不曾放弃。这首歌送给所有想做梦或者正在做梦的人。对，仿佛置身在一个梦境当中，有孤独的梦，有荒诞的梦，有美好的梦。没错，也有张哲瀚的梦，也有你们的梦。一生来生，回到那夜灯下等。演唱会呢，就像是一颗埋在心底的种子，荒漠里的曼陀罗，它经历着风暴，也遭受过打击，但始终没有停下绽放。我有我的传说。当一个人的梦想大于他的成就时，他就还年轻。当一个人的成就大于他的梦想时，那就老了。在荒漠中的曼陀罗，风沙中所破，世界在纷扰，绝不会。我还有很多梦想还没有实现，所以我还没有老，我还年轻，
所以我要跟大家一起去更高更远的地方。其实在这个演唱会的现场呢，我有一位最最想感谢的人，就是我的妈妈。本来她应该在家享清福，然后过着安稳安定的生活，可是呢，总有一个人会为你操心，总有一个人会为你分担烦恼。当我变成一颗星星，对你轻唱歌，小恒星不曾离开过，照亮你的银河。小星球，他的坚强，他的坚韧，感染了我，也让我沉浸他的勇敢，他的戏歌当中非常美好。希望未来的日子里都可以开心幸福。其实没能来现场，谢谢就是来现场和没来现场一直关注支持我的伙伴们。 I love the name, I love the face, but I couldn't make her stay. But who's to blame for tear to shame? I lost in vain. Life's another thing. She left.既然收了这么多大家的回信，其实我也写了一封信。I love the eyes, I love those times. 心能转境，一颗坚强的心可以逆转困境。那么一万颗坚强的心，十万颗坚强的心呢？ Wanna fly, wanna fly to the sky.这个愿望就是希望在座的每一位都可以实现自己的愿望，把你们的愿望都还给你们。大桥雪踩着大马路，黄大厦高楼，公车消失在路口，目光停留在书桌前窗口，画面流年如回首，雨淋湿了视线，雨浸没了你难抬头。未来会有很多很多场演唱会，进入最深的海底，自由终有一天要和自己面对面，路已走远，要和自己说再见。